来自爱丁堡大学的研究人员认为，古代湖泊附近的岩石可能含有微量的微小生物，也就是火星上的微生物。根据最新的研究，火星可能曾经是外星生命的家园。来自爱丁堡大学的研究人员认为，古代湖泊附近的岩石可能含有微量的微小生物及火星上的微生物。研究小组认为，由泥土或粘土制成的沉积岩最有可能包含化石。这些岩石是在30-40亿年前火星表面形成的，当时火星表面富含水。在这项研究中，研究人员参考了地球上化石的研究，并评估了在火星上运用同等条件实验室条件的实验结果，以确定最有希望寻找生命迹象的地点。他们的发现可能有助于为美国宇航局的下一个任务火星计划的主流点提供信息。该计划将于2020年完成。肖恩·麦克马龙博士领导了这项研究，他说，有许多有趣的岩石和矿物裸露在火星上，我们想寻找化石，但由于我们不能向火星所有地点都输送探测车，所以我们将以最新研究为他们提供最佳的登陆地点选择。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